北区呢，目前是全台南市密度最高的，目前50座的邻里公园里面就有建置了15座的特色游戏场，所以我们打造的是分不同年龄层，来让我们北区的小孩子到各种的游戏场来做体验，所以我们把它定位为北区就是孩子的游戏场。为什么呢？因为密度是全市之冠。我们华德社区一共有6座公园加一个棒球场，那这是其中的一块，是最小的一个公园。居民每天都来这里跑步啦、运动啦，然后就是我发现的器材有一点比较少，那么于是我们就创立了这个南百的渔网，它是想说要以前纪念渔翁，代表着是说他们会怀念以前抓鱼的时候。下课的时候或者刚好有空的时候，我们可以带小朋友过来玩，或者下课的时候家长也可以带着小朋友一起过来运动，然后多攀爬，做不同样的伸展运动，这样子对他们的整个感觉统合或者大肢体的活动运动，其实对孩子来讲都很大的帮助。掌握市政3分钟，台南进步向前冲。华德公园是北区目前为止50个邻里公园中间的一个，那陆陆续续公所已经在许多邻里公园争取到中央的补助，加上地方的配合款，来做出一些特色游具，然后把一些邻里公园优化成为特色公园。而且不仅是如此，也有鉴于有一些特色公园原先做的譬如说缺乏遮阳设施或者缺乏一些安全设施，我们都加以优化、加以安全化，让这个特色公园不管是有太阳的时候或者没有太阳的时候都可以使用，而不是大家只能说平常阴天可以用，那出大太阳的话就不能用。那所以说，我们把这个特色游具可以变成全龄化、全时化，让大家都可以来。那未来呢，我们将这些特色公园也可以加以，譬如说夜间的照明或者是安全设施监视器把它做好，那让家长在下班的时候5、6点、6、7点，甚至7、8点的时候，还可以带小朋友一起来特色公园玩，让特色公园发挥更大的功能。大家好，我是陈碧纯，欢迎收看7月11号礼拜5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丹纳斯洪台伫台南造成严重的灾情，尤其是7个地区，伫灾后第5天，部分的村里目前犹原是停水停电。总统赖清德下晡再度来到7个勘灾，同时向现场的乡亲报告一项消息：7个的西寮里会伫11号下晡5点恢复供电。丹尼斯洪台重创台南，强风豪雨造成真侪房屋损害，电火条嘛倒了一片。7个地区真侪村里更是停水停电几啊天，民众是苦不堪言。总统赖清德在日即天再度来到7个勘灾，听取民众的心声。我们最主要的一个诉求就是外伞顶洲的部分，是不是呢？看我们相关单位能够尽快的把它处理好，要不然的话下一次的台风再来的话，我们还在承受一次这样子的痛苦了对着停电的问题，赖总统表示，洪台线断台南1133支电火条造成后续抢修复电困难，为尽早恢复供电，台电为各县市调派799位公班人员协助，经过台电努力抢修之下，将伫咧今日下晡5点恢复供电。这一遍洪台啦，加上这个大雨。咱台湾特别是粉嘉南啦，电火条都2000几支啦。干那咱台南啦都倒1133支啦。嘉义3个高压的电塔拢倒，所以这是为怎样这边停电这么久的原因啦。台电大家拢知影嘛，电视大家拢有看到嘛无暝无日咧收雨啦。即摆伫咱台南市境内，拢共有168工班啦，当你收雨就对啦。其中135个工班是外县市来到咱台南，甲咱搭下手的。按外围调来咱台南的，拢共799人，有的是按东部花莲调的，
所以这一边台电啊，员工是全力投入啦。啊，虽然讲咱遮吼电较晚来，实在是因为太严重的原因啦吼。啊，这个部长已经甲咱讲，下晡5点电都会到，吼。啊，咱甲台电加油一下，好不好？好，咱加油一下啦，吼，加油一下吼。市长王伟霆表示，针对技术风台造成房屋以及灾损的部分，将比较蓝色地当专案来补助。比较蓝色的地当，吼，啊，咱就比较蓝色的地当来用这个砖倒、半倒，吼，厝遐掀开的，吼，啊，搁有迄个其他的方式，啊，阮来用迄个比较迄个标准，安尼来做好唔好？好，谢谢。安尼好啦吼，这是市政府的部分啦。哦，啊，因为我昨昏我都有交代咱行政院倒英台议长，啊，倒议长嘛有伫咧昨昏啦，行政院议会有宣布，伊已经有成立一个哦，这个风台的专案，哦，风台专案，啊，要来照顾这一边风台中间厝倒去、半倒，也是厝尾顶去掀起，咱遮的民众啊。第一呢，就讲比较过去地动啊灾害救助的这个经验，佮运用现有的体制，吼，啊来提出一个专案，吼，这边风台的专案。结束7个地区的勘灾，罗总统接续前往将军区、客家区、柳营区以及后壁区继续勘灾，稳定民心。台南新闻张秀维采访报道。为了全力协助丹那斯风台灾后重建工作，台南市政府以灾民的需求为优先，针对风灾造成的死亡、重伤、房屋及车辆毁损等状况，提出相关的补助标准。市府副秘书长尤天虎特别率领相关局处召开记者会宣布，为即马开始到8月15号进前，民众会当减负相关证明甲单据，向受灾地区公所提出申请。丹尼斯风台造成台南受灾严重，为协助民众尽早恢复正常生活，王伟霆要求市府团队秉持着重塑重建原则，加紧审查流程，将补助金尽数送到灾民的手中，并针对受灾民众提出6大补助甲慰助标准。关于重灾救助的部分是10万，那关于房屋不堪居住然后得到的这个申请的认证确定了以后呢，每一口就是家中的每一个人是2万，那最高可以补助到一户是5口然后呢，关于淹水的救助一户呢是50公分以上呢是15000元。那这一个部分呢，台南市政府已经编列的是估算出来大概是3到4亿左右的经费。建物的屋顶以及外墙损害有达到超过20平方公尺以上100平方公尺以下的部分我们的补助金额是合法建筑物是补助1万元，然后非合法建筑物的部分是补助5000元。然后第二个部分是屋顶及外墙损害程度比较严重超过100平方公尺以上的时候，我们的补助的金额合法是2万元，非合法是1万元。汽车的部分和大型重机是上限是1万元，那就是以修缮的这个金额，如果超过就是1万元，那如果不超过就是以修缮的金额。那机车含微型电动2轮车是上限是2000元。那这个相关应备文件大概跟我们上次凯米风灾的这个泡水车的这个相关文件是雷同我们只是做一个微幅的修正。我们这一次台风的造成我们台南市的一些地区的一个灾损比较严重那我们有特别提出一些便民的就免收规费的民众如果像刚刚有提到又需要户籍誊本的，或者是身份证、户口名簿，还有门牌证明或者是我们旅制的门牌，这一些都可以来申请补发或者是换发都免收我们的规费除此以外，台南市政府开设救灾捐款专户，并强调所有捐款将专款专用，用伫咧协助受灾民众生活重建，并定期公布捐款需要项目，确保公开透明，让先生资源发挥上大效益。市府热诚邀请各界发挥爱心，为灾民伸出援手。为了这一次的一个灾害的部分呢，我们有设立了我们的一个灾害的一个捐款专户的部分。我们希望呢，电视机前的观众朋友，我们的国民如果有看到这一则的一个记者会的部分，希望你们都能够慷慨解囊，然后发挥人机己机、人力己力的精神，
来协助我们台南市来度过这一次的难关。丹尼斯洪台灾损补助包含死亡救助、重伤救助、安全救助、饮水救助、建筑物修缮补助、泡水车等等的补助。市宣布为即马开始到8月15进前，受灾民众会当减负相关证明，向当地公所提出申请。丹尼新闻张秀维采访报道。这届洪台造成南部沿海地区灾情严重，其中台南的渔光岛因为大部分土地拢是属于林业署甲国产署，真侪路树甲保安拿拢被风吹断。不过洪台过后，却无公部门来清理，只会当靠着当地里长甲志工慢慢来刷。议员罗坤福就邀集公部门会勘，希望会当调派大型的机构加速清理。中度洪台丹那斯虽然已经过了5天，不过南部的地区因为受灾严重，真侪所在还阁伫咧清理当中。其中位伫咧台南安平的渔光岛，因为大部分的土地拢是属于国产署甲林业署的管理，即届的洪灾造成渔光路沿线真侪风拿严重来受损，真侪路树被吹倒倒满大路，只能会靠当地里长甲志工慢慢来移除。渔光岛伊是面对这个洪台直接受风面，所以第一时间伫这树林，伊就是防风防灾，第一就甲这市民先甲冻伫头前啊。啊，不过有当这差不多几十年当的树啊伊嘛袂堪这个15级的风啦，嘛是倒啊，迄个断尾啦。原底渔光路规条路啊是拢用这倒尾的树啊迄规丛摸袂着，迄拢倒较袂过啊。第一时间我邀请讲安尼志工朋友伙伴先等风坐落啊，甲旧河开，啊，甲拜托内底有一个怪手规司机使一个怪手甲塞到边啊，先甲这道路畅通，至少民生问题爱先抢起来，互伊会当出去买物件、食的物件啊。啊，第二时间就是讲，因为渔光岛90%拢公有地，公有地包括林管处的、甲迄个国有财产署的、甲港务局的、甲迄个渔业署的。啊，所以10%较私人地尔，所以应该政府单位爱来注重，因为你本身就是恁政府的土地啊嘛。啊，你像这缀着民宅的，伊是国有财产署的承租户，伊带一个阿伯啊，甲一个地首府的人啊，你较有迄个资源来个顾下树啊，伊嘛是找里长，啊找里长的时阵，我还来这吊车，因为要动工具的时阵，我里长我做会当拖下面的尔，动工具我就无法度，所以拜托讲权责单位，若是国有财产署的，还是林管处的，还是啥物单位的，恁家己爱出派工来赶紧甲伊的。伫上短时间赶紧甲恢复，伊正常的生活安尼啦。目前大型的树木甲树基只会用先暂时散到路边，却无看到公部门出动大型的机构来清理。对此，议员罗坤福上午嘛邀请国产署甲林业署来会勘，希望会用调动大型的机构来清运。这个洪台渔光岛会使讲有够严重啦。啊，咱的林务局啊这边还阁无厝啊，国有财产局的这承租户会使讲个，互这树啊倒啊，影响。好甲这咱的里长啊，阁有召集一寡里民出来，已经5天啊呢，拢是因安尼伫遐咧拔树啊，安尼倒下，啊阁拜托公所，迄鸟仔车出来呢，即马嘛啊阁足侪拢无法度通正常的生活，啊所以今仔日阮要求国有财产局啊你像这上界基本的。咱的树啊有倒落厝的，才爱先处理吧。较会当国有财产局人放死囡仔体。害阮里长甲即几工做到后底啦或者乡亲讲，阮出来做袂要紧，可是阮的效率已经无到遐啊。咱这个搁景点足侪人入来，你敢知影本地入来连开个无法度开啦，连开车个无法度开啦。国有财产局连出面也出来甲咱看一下也无爱，这实做袂通的，你敢知？渔光路的两边，因为一边是风拿，属于林业署管理；另外一边大部分拢是国产署的土地，其中嘛有袂少向国产署承租的住户，因为有大树倒去，缀着住户的厝顶。对此，国产署嘛回应，明仔载会有大型的机构进驻，会先帮忙住户将倒去的大树来移除。风拿的部分，因为无人带。因此，林业署会请厂商调集人力甲工具，预计20个工作天才会用来清理完。台南新闻林根采访报道。
这届风台13级的强风吹倒台南真侪路树，不过位伫南区大拿路几排椰子树虽然无被吹倒，但是进前市府为了景观再造，将伫拍除分隔岛以后，刷走路树，引发当地民众甲护树公民无共款的意见。当地里长认为，市府也是爱依照当初的决议，尽速移除，嘛希望少数人尊重多数人的意见。位伫台南市南区大拿路甲台东路口，大约有200公尺长的分隔岛，因为椰子树的景观设计被批评造成公车歹停，车辆无法度路边停车，影响着居民的交通安全。因此，经过地方多年的争取，希望会用个改造，总算得到中央甲地方的认同。对此，当地里长刘小民嘛表示，既然中央甲地方认同，嘛希望地方少数人的意见会用来尊重多数人。我们大林路这个工程路面工程的改进这个已经讨论过很久了。那公务局也针对这个问题开过说明会。那在说明会当中，在地的居民一致的赞成，针对这个危险的路段能够做改善。毕竟现在交通部也在推动一个以人为本的交通。而且我们讲实在的，我们也很想移除这个所谓的行人地狱。这个东西在改善之后，不仅是对我们等公车的民众，对附近居民的停车问题、行车安全，都是有很大的注意。那与其在这么多人的用路情形下，我们当然希望给他营造个最安全的路面。那在公听会说明会已经完全的达成共识之后，当然我们尊重少数人的一些意见。那也请少数人尊重我们在地人多数的意见，毕竟民主就是少数服从多数，而且这攸关人的性命安全。我是希望能够尽速的赶快完成这个工程。虽然进前一届讲要移除，但因为地方少数人有意见而暂缓。目前市府将以人为本来重新设计道路的配置，未来景观再造嘛将拍开分隔岛，相对的椰子树嘛将全部移除。虽然这届风台椰子树并无被吹倒，不过落来的树枝恐惊嘛去伤到人。日前已经有3丛先被移除，其他的50丛嘛将配合工程的时间陆续来处理。台南新闻林跟采访报道。旅游景点、私房秘境拢底家，特色美食乐利哉。生活时事抢先报，中嘉新闻周报，深耕在地，放眼全国，掌握最新地方资讯。每周6下午1点，就在高雄都会台。风台扫过台南，到今嘛游玩有一寡所在停电，被吹歹厝电嘛也未修复。尤其是溪北地区，阁无电无信号，灾情严重。有未少善心的人士也纷纷送暖，前往在区送物资。其中有一间佛具店的头家娘，带着整个团队前往在区现场煮物件，帮助灾民。行动餐车到位，锅仔炉仔一开，当场煮食。一碗一碗烧烫烫的糜，成为丹那市受灾好这几天来上温暖的一顿。老河暗时丹那市风台造成台南溪北地区灾情严重，到达游玩有未少人的家园也未复原，因此有一个人自发性煮食给灾民。有的足侪人喺厝尾顶拢保伊，拢无电有的嘛无物资拢一寡独居老人，所以阮就是接家己网感朋友，搁一寡粉丝拢来现场斗3工。因为我过去我也是88风灾的受灾户，我们那时候也受到很多善心团体的帮助，所以我觉得真的是可以用自己微薄的力量来帮忙社会，回馈社会。我想在头很来啊。对啊，桃园没风没雨，对吧？所以要来帮。愈偏向愈要帮助，团队志工有对台中桃园转来台南的，伫短短3天内底，就走超过8位所在，落雨、大埔旁煮了大约800份食物，
互当地居民排队领取，互人看了相当感动。拢无电啊，带第三工水卡来无含水含政府的，拢无法度。啊，所以这团队有甲你，这爱心的拢大家拢互相，拢大家爱心互相帮忙啊。啊，所以主现场互恁食着对啊。拢感谢大家安尼啦。啊，感觉心情安怎？大家都欢喜啊，有大家这爱心的帮助，有食，有食烧的就欢喜。对，感谢。啊，佮有安平冰店头家对丰台甲开始宣布休困，无做生意，去卖场买大批物资，前往灾区分送，也佮家里餐车团队做伙帮忙送暖做爱心，希望灾民会当食一顿饱，才有气力继续恢复家园。台南新闻社会采访报道。台南市政府结合交通部伫暑假期间推出机车驾驶训练考照专班，限量1000位，有2600块的学费补助，并且佮加送一顶9000块的安全帽，来鼓励民众考机车驾照进前爱升上驾驶训练班。一般大家拢认为只有考汽车驾照才会上驾训班，毋过其实交通部对108年已经开始推动考机车驾照嘛会上驾训班，因为根据统计，上过驾训班的机车违规甲肇事的比例拢大降低。有上架训跟没上架训的，那么违规的这一个什么风险降低了这一个什么59%，好，那这个什么肇事呢也降低了36%。那如果我们在这个考完照之后，再参加我们的这个考后的道路的这个驾训训练，那个违规呢还可以再降到64%。对此，台南市交通局根据机车事故统计，嘛发现多数拢是观念甲技巧无够所造成，所以市长委托专业支持该项交通安全宣导，要伫暑假期间加码补助上驾训班，总共2600块的学费补助，而且结合民间企业团体甲机车工会等单位，借出1000顶9000块的安全帽来销送，希望提升整体交通安全。事实上，它这个考试不管是笔试或是路考，都是对你将来在公路上、道路上行驶机车非常重要的一些专业的训练。好，所以说我们交通部公路局这个提供每一位1300块，台南市政府再加码1300块，加上业者减价500块到900块，所以使得民众可以用非常低廉的价格就可以参加这个驾训班。这个部分千万大家记得再说，名额有限，只有1000个。该补助计划一直到9月30号为止，限量1000名。目前台南地区总共有9间机车驾训班，民众会当依照需求选择适合的地点。报名资讯会当到嘉义区监理所网站查询。台南新闻军集采访报道。随着时代进步，活动中心的功能嘛愈来愈多。现主时更加是朝向重新学习艺文展演去发展。最近在个嘉年华、甲市民学院等等成果的展演、甲学习的课程，嘛拢纷纷伫活动中心登场。伫中央甲地方的经费合作，一里一活动中心的目标，伫台南正一步一步落实。除了成为里面休闲娱乐的场所，嘛是充满人文气氛的艺文展演空间。以北区大河社区活动中心为例，伫启用一档后，伊的多功能先呈现伫第一场大型的在艺嘉年华，其无分年龄，拢来一个舞台展现学习成果，场面盛大热烈。现在活动中心跟以前差距我觉得蛮多的，尤其现在多龄化之后，更可以学习到更多不一样的技能。这样的一个社区环境，最主要就是要带给我们的市民的幸福感。那更重要的，也让我们的居民能够在平常的一个休闲的时间，能够到活动中心来参加一些课程，或者是来参加一些歌唱的一个才艺的一个精进的课程。那我想这样的一个活动中心的最大效益呢，
最大的功能就是让提升我们的一个市民的一个生活品质。早期活动中心主要是提供民众集会甲各项公共事务，不过随着时代进步，民众的需求不断增加，活动中心已经调向民众终身学习、艺文的展演以及社区福利服务的多元化。其中规划市民学院，嘛是活化空间甲优质化一环。以南区立新里活动中心为例，就结合盐埕地区以盐作为主题，邀请精心会计老师甲民众家己动手做精油盐锭，去未少里民到场参加，区长嘛亲身体验。市长非常支持我们活动中心的一个活化课程，所以我们今年局里面也核定我们6个里办理这样子的一个市民学院，然后透过市民学院的课程安排，让我们的在地所有的里民可以就近到活动中心来学习相关的一个课程，然后利用这样子的一个课程，大家互相交流、互相学习。阮台湾市民够幸福的，来到这活动中心，而且那个做宽广的，还有冷气吹，还有各个姐姐妹妹，大家都很亲切、很热情这样子。那我觉得这里的环境很好，所以我会继续来上课。活动中心为迎合后疫情时代无接触支付的消费新趋势，但市民政局嘛打算今年9月将组织活动中心采取24点钟线定缴费服务，免去民众爱到柜台申办的无方便，提供更多元快速的缴费方式，并借此增加组织意愿。台南新闻军集采访报道。感谢你收看7月11号的中嘉台南地方新闻，我是陈美纯，咱再会。汽机车行经路口，请放慢车速，注意周围人车，并礼让行人优先通过，避免转弯死角。记得到路中心点再转哦。小心，行人也要遵守交通规则哦，请依照交通号志指示，走在行人穿越道上，专心快步通过，并随时注意车辆的动态，在安全处所等待，确认绿灯秒数足够再过马路哦。车辆慢暂停，行人安全行。内政部警政署关心您。以后你们想做什么工作啊？我想当建筑师，盖很厉害的房子。我要当少年股神，投资赚很多钱。啊！少年股神？真的啦！这个群组里面大家都说老师报的名牌很准，稳赚不赔。这么夸张？一定是诈骗！政府及柜买中心一直在宣导，不要加入陌生群组，不要随便相信名牌，稳赚不赔都是骗人的。你们知道吗？台湾即将迎来新的里程碑，是什么？是什么？这件事和你们都有关系，就是民法成年年龄修正了。那会有什么改变吗？改变可大了呢！从112年1月1日起，满18岁就是成年人喽。而且男性、女性一律满18岁以后才能结婚，成年人就能自行签契约、租房子、到银行开户。不过，成年人也要对自己的行为负完全责任，做任何决定前都要多加思考哦。我们会赶快去了解权利义务，迈向成年的第一步。林先生，因为你的右手受到机器重压，状况比较危险，为了他没有办法完全复原。先生您好，我是职灾劳工专业服务人员，因为我们有收到您的职灾通报，所以来了解一下有什么政府可以协助的部分。
林先生啊，就让我们团队一起继续协助吧。那后续的职能复健服务应该会对他的复工很有帮助。汽机车行经路口，请放慢车速，注意周围人车，并礼让行人优先通过。